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观看梦阳 TV 秀。然后今天是我的第一个生活 Vlog， 今天的主要任务呢是去图书馆去学习，然后在学习之前呢先要去吃饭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现在所在的位置呢就是兔子二大的一个餐馆，然后现在去吃饭。悄悄看看我们都有什么可以吃的，然后有一块牛肉，有薯条和青菜，这边呢是一个鸡蛋加一个酱，这边是一个肉类的一个什么东西，然后一个面包，这边就这样的餐呢就是一个肚子的一个学生的一个餐，开吃了。现在吃完饭了，然后吃完饭了以后呢，大家现在就要去学习了，去兔子二大的图书馆。大家好，然后呢我现在就已经到了兔子二大的图书馆门口，然后进到图书馆里以后呢就不能再说话了，我也不知道能不能拍照，就进去学习吧。